重新装修后的新华广场，特别注重商场的明亮感，使用反光玻璃墙面以及挑高设计，让商场整体空间和采光大大提升，使得在商场逛街的顾客能避免因为拥挤而造成的不快感。超过345间分店的百家超市也进驻在新华商场中，您可以在这里买到香港特产活络油和其他具有当地特色的伴手礼。厌倦来香港只是不断的走路、购物、看风景吗？何不来新华广场享受一下有挑高采光又舒适的购物休闲环境呢？